开机，点取消。开完机以后，按一下回零。回零完以后，我们先设置一下停车位置。停车位置就是手动把它走到某一个点。一般停车都设置到这头好上料，然后按住手动模式别松开，再按8一块松开，设置一个停车位置。下一步我们测量一下刀头间距，但是只要不动刀就不用量。第一步先点轴起，测量一下两个刀痕的距离，12毫米。我们点一下菜单，用户参数配置，车模机床配置，把这个改为12，确定。这个是车刀次数。如果进刀浅的话，像小柱1次成型就可以，大柱2次，它就是2次成型，3次就是3次成型，一般都是1次就可以。然后下一步我们开始对刀，对刀是对木料的一个对角线。两把刀贴住木料对角线，起点是以这把刀为基准，想从这边开始就从停这儿，想从这儿开始就停这儿。好，对好刀以后，清零 ，XY 清零 ，Z 轴清零。下一步选择加工文件，按住运行别松开，再按9，选择 U 盘文件，点确定。速度一般都是300，可以加快。下面这还没用，只需要这3个就可以，然后再点一下确定，继续就可以加快。加工过程中按 Y 键可以降低加工速度，按 Y 键可以增加加工速度，最大不会超过咱设置的300的速度。
下一步我们来说一下拉槽。拉槽，点菜单，用户参数配置，车模机床配置，点删除，切成正螺旋。然后下一步还是点菜单，用户参数配置，螺旋加工列表。这个是拉几条，拉6条，它就拉6道。距离自动等分，拉4就是4，8就是8。点删除，可以修改。这个是角度，0是直槽，角度随便设置，360度就转一圈，720就转2圈。我们以6道360度为例，推出，然后对刀。对刀是从哪个地方开始拉槽，我们就直接把它对到哪里就好。对好刀以后，和车柱一样 ，XY 清零，内轴清零，运行加9，选择加工文件。速度一般3000、2000都可以，3000稍微快点。